巩固。惨了，手调一下，把它调整。来不及了。为什么只有我声音？惨了。双宝，赶快压进去，然后再开始。它好了，可以先动了。不能动啊，老师。好，时间到。老师，起圈获胜。我们一直在动啊。超一半了。你现在一直僵持不下来，已经超过中间的一半。老师，我动不了。动不了啊。我试试看。代表南洋国小跟他们对。我要看地。让它容易就这样拍。来抱歉。到临界。这个自动飞镖。快不行的时候，它就直接发射。直接发射，可是打到别人好像对别人有什么伤害耶。可以的。可以卡到里面。跟他斗你的关系啊，倒不是说有问题。中到了。然后你先拿回去座位。来，交锋打。跟你。第二场了吗？僵持不下。僵持不下，看谁过半了。再两场。你再走啊，你就掉下去了。僵持不下。这个不是第二场，是第二场。老师，可以了，可以了。我会卡到它里面，它两个字受不了啊。老师，就会卡到它里面啊。太高了。老师，我都会卡到它里面，然后它就动不了。好，那先不要抓了，先过来比啊。那就你就这样插进去。来了，下一场。来跟我比，瑞州。卡，他跟我比。刚才是那个。他总不不会。他请求休息，好棒啊！跟他比。两个都友谊赛了。友谊赛，友谊赛哦。我会输得很惨，我猜。没关系啦，没有重要，好玩就好。预备。预备。起。惨了！哇，掉下去了，获胜。最厉害的是插进来吧。先装气垫，我要去装气垫。好，所以已经准备好要 PK 了吗？老师，我手上的意思是要插进来。来吧，那你推进来啦。插进去。好，预备。等等。要不要放开？长期大刀头，受死吧！不然是看你刀。不过时间到的话，还是算